嗨，大家好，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来给大家讲这个 Natasha Denona 新出的 Bronze Palette。我觉得我这个视频呢有点晚了，因为我首先收到这个盘子的时候不是特别早，丝芙兰给我运了一个多礼拜我才收到。再一个呢，我收到之后就只给大家刷了一个色，后来还又用了一个多礼拜，所以现在感觉这个心得体会比较深了，也可以给大家讲讲跟其他盘子的对比。好，那我们就虽然姗姗来迟，但是还是要给大家录这个视频，说一下我的感受啊。另外有做一些推荐什么之类的。这个刷色呢，胳膊上就是提前都已经刷好了，全部都是一个 swatch。待会儿我们那个近看这个看颜色啊，首先来说这个盘子，就是具体的价格什么就都不说，大家都知道65色的这种15色的盘子，他们家从这个 sunrise 那盘开始就出这样的格局了。然后这盘整体一看配色呢，就觉得暖调又偏中性，那就正中我的下怀。像我这样的人，基本上画眼影就是这样的色调。当然，它包括一颗比较深的一个紫灰色啊，这个颜色我也非常喜欢。待会儿给大家讲。总体呢是分三种粉质，一个是雾面的粉质，包括它有一个 gel matte 的那种粉质啊，但是出来效果也是雾面的，雾面一种粉质，然后还有一种是satin finish 的，包括一些偏光色也在它的这个 satin finish 里面有体现，还有就是有三颗大亮片色，大亮片色的这个粉质呢比以前是有明显的改善了。雾面的和 satin finish 的粉质都跟以前一样，但是大量偏色，我觉得就是不怎么特别飞粉了。虽然粉还是非常的松软，但是画的时候其实没有特别的飞粉，我觉得这点是算是一个改进吧。所以好，那我们就给大家看刷色。哦，还有一个就是整体来讲呢，这一盘就是雾面色偏少，只有六个纯雾面色，然后其他的颜色都是不是 satin finish 就是亮偏色。好，那我们就给大家来刷色。我的这个胳膊上的刷色呢，也是按照粉质来刷色的，因为我觉得这样看比较合适。因为它的这个盘子，如果我按行或者是按列刷色呢，它都搭配的有一些跳痛，就是整体来说不是那种从浅到深那种，但是我们平时化妆的顺序又是什么眼窝打底啊，眼尾加深什么各种，全是那种形式的，所以我觉得，按粉质来给大家刷是比较好的。那我们把镜头拉近一点儿，现在就给大家统一看刷色。首先来刷雾面色，那就是这六个雾面色，其中上面这五个的都是那种 matte finish，然后下面这个比较是就它那种叫什么 powder matte finish 嘛，就是稍微湿润一点那种的，深色。这个颜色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它的着色力非常强。还有这都是一个 swipe 出来就是这样子。我今天眼尾用的也是这个颜色，晕染什么都完全没有问题，颜惯了 Natasha 加一贯的好粉质啊，所以这些浅色呢，怎么说呢？乍一看就是有点相像，比如说这俩颜色是不是特别像啊？对，上面这三个颜色还是能明显看出区别来的，但是这两个颜色就是挺像的，刷色就很像，上眼的就更像了。好，这是粉啊，matte finish 的几个说完了，接下来说 satin finish，这个satin finish 是他们这一盘我觉得最出彩的一个，那种粉质吧，首先说颜色，这些颜色真的都非常非常的好看。这个什么人鱼姬色呀，这是一个偏光色啊，还有一个就是这种，金棕色呀，就是不是金棕色，就是棕色。然后还有这个就是怎么说深一点的人鱼姬色，搞不清楚应该怎么形容，就是偏红一点的这种，都是带那种金光闪闪的颜色里面，不是所有的颜色里面都有那种偏光，但是每一个颜色里面都有那种金光闪闪的感觉。一二三四五，这五个全部都是这样子。然后最下面就是我刚才跟大家说那个紫灰色，我非常喜欢这颗颜色，太好看了。就是每次抓起这盘来，尤其是新到手的时候，每次画都想把它用在眼尾，真的非常的美。这些颜色就是你平时画在眼上，我今天眼上也是用的这些颜色画的。这一盘就是你平时在肯定开电话会什么之类是看不出来你眼上画了多种的亮片儿，但是你就是一在灯光下，或者是一在这个阳光下，
就照的时候显得眼睛晶晶亮，有那种星河般的光泽，因为它里面全是有那种银色的和金色的，像钻石一样小颗粒那样的感觉，所以非常非常的好看。我觉得这些颜色是这个盘子里面最出彩的。同时，你看这是七个颜色啊，就是总共15颜色里面它占七个，所以基本上是一半的颜色都是这种 finish，然后这种质地、这种效果的。所以我觉得这盘最值是值在这些颜色上。另外就是三个大亮片色，就是它的 metallic 那种，就像我之前说的，它非常的软糯，所以我一开始给大家刷色的时候呢，就刚说到刷色，我觉得，哎呦，会不会特别飞粉呢？但是后来就是上演示的时候，觉得没有飞粉，就是你用那种扁平的刷子，即使不沾湿啊，不沾水或者沾什么其他的定妆水喷雾之类，你就不沾湿，纯干刷子用扁平那种，就在眼皮中间这样铺。我今天就这样铺的，也没有掉粉的情况，所以化起妆来还是就是蛮省事儿的。但是说一下这个颜色，这三个颜色，大家是不是看这三个颜色基本上都差不多，对吧？刷色就很像，然后涂在眼睛上那就更像了，根本看不出来区别。所以这三个大亮片色啊，和包括雾面的里面这两个颜色，我觉得都是很重复的，这是这一盘的缺点所在。就是它虽然颜色都很好看，而且你看它这个每一格的搭配，就是你看这一格的搭配的时候呢，你看不出来好像是有很多颜色重复，你觉得哎，好像有点不一样，对。但是一上眼其实就是没什么不同，尤其是像我们这种亚洲的小眼睛，就是眼皮儿没有什么可广泛的发挥空间的这种眼皮，就是基本看不太出来区别的，对，除非你是照那种高清的图片，什么上杂志广告那种的 HD 的效果，普通平时化妆真的是看不出区别来。所以这一盘就是通过跟大家看刷色呢，我觉得基本上就是把优缺点都说了。总体来说呢，这一盘我是比较喜欢的，因为娜塔莎的盘子就这种大盘，我也有一阵子没买了。今年2月份她情人节出的那个 Love Palette 那一盘我没有买，算是错过了那个大盘。但是这次出的这个盘子，我觉得我还是比较满意的。虽然它有一些颜色是重复的，但是就这七个颜色，就是一下给我吃了定心丸。我觉得哎，这盘值。对，看姑娘们就是你怎么化妆需要吧。如果你是像我一样对 matte finish 这几个比较有重复的颜色，甚至是不是特别在意的话呢，那我是非常非常推荐这一盘的。那如果你是觉得它有一些重复性，可能包括手头上这样颜色的盘子肯定也不少的话，那你就再考虑一下。但说实话，65美元呢买这么一盘，我觉得总体来说还是挺值的，就是呢它是加的这个价位来说啊。好，那这是这个盘子给大家分析完了。那我给大家做几个盘子的对比。首先呢，我把娜塔莎家所有的盘子我都翻了翻，我真没找出一盘跟这盘就是非常接近的。但是我想说的是，如果你只看雾面色的话，我是能找出来非常接近的。如果你是只看这种大的亮片金色的，毕竟它这盘还是以那种什么bronze、copper，然后 gold 那种颜色为基调的嘛，对吧？如果你要是看这种颜色的话，那也是有相似的。另外还有其他牌子的盘子也有相似的。好，那我们就来对比一下。我不给大家逐一的刷色对比了，因为就看的颜色差不多，那没什么意思啊。对，就是我也挺烦看那样的视频的，把两个差不多的颜色刷在一起，那啥意思呢？对吧？反正相似的就相似呗，不相似的话差一点点，画在眼上也看不出区别来。那首先说的就是这个 Gold Palette 金色这一盘，金色这一盘呢，它的这个金色，这里面的金色的大亮片色，哎，就是什么这个颜色呀，还有这个颜色，还有这个颜色，当然这个不算，这个是很偏光偏青那种金色了。这三个颜色是跟我手上画的这三道非常相近的这个metallic finish 是非常相近的。我觉得如果一定要说这盘里面相近的话，那就这三个颜色，其他的都区别很大，对。所以没有必要把 gold palette 就是形而上的跟 bronze palette 做对比。好，另外说一下 Bieber palette，就是说它这个单说雾面色啊，单说雾面色里面 Bieber palette 里面，上面这两行的雾面色跟这个，你看是不是很像？对，我私下里我自己稍微刷色对比一下，这儿就不给姑娘们再单独刷色了，因为就没什么特别大意义。但是就是真的很像。对，如果说粉质的话，我觉得就是
Biba Palette 开始，它也是有那种叫什么 powder matte finish 嘛，就是一模一样的，就几乎是没有变化。对，这是就单雾面来讲，跟 Biba Palette 的某些颜色很像啊。另外呢，其他的牌子就是我要说一下 Viseur 这个 Warm Edit 这一盘里面呢，它的这个雾面色也是跟它这个非常像，大家看是不是？当然，Viseur 这盘它的那个 spectrum 更广一点，从这种淡黄色就是 egg white，然后一直到最后的深咖什么都有，但是这盘就很像是从这盘里面抽出来的颜色，这些雾面色，对，你看非常的相似。好，这是 Viseur 这个Warm Matte 这一盘是全雾面的。好，那最后一盘我觉得比较相似的呢，就是 NARS 的这一盘，这是它好像今年年初还是怎样出的这盘，叫做 Afterglow。这盘我非常的喜欢，之前给姑娘们单独做过视频啊，还有丝芙兰打折什么我都推荐过，因为我的确很喜欢这盘。这盘整体来说呢，就是怎么说呢，不是说雾面很像，或者是亮片很像，但是你就是总体乍一看，你能觉得哎，好像风格差不多，因为都是那种什么金金的颜色呀，然后淡黄色、金色，反正就是风格，就是灰色什么，就是这种风格差不多。所以大家看一下，是不是？我觉得我手上的盘子呢，对比下来也就是这样子，这盘总体来说还是比较特别的。就是如果你手上眼影盘很多，而像我这种化妆风格又差不多的，所以你总是买类似风格的眼影盘的话，你这种单个的颜色呀，说实话，你肯定都能在其他盘子里找到。但是就是综合在一盘，然后再加上呢，它是加的这个品质来说，这盘其实是我值得推荐的。我就是推荐姑娘们去买。好，这就是我最后的结论吧。还有就是它持妆蛮久的，这一点也蛮难得。尤其是这种大亮片啊，还有这种 metallic 的这种质地啊，其实一般持妆都不太久了，因为在眼皮上挂不住嘛。然后，基本上就是 matte finish 比较持久，至少在我眼皮上这样啊。我的眼皮是相对油一点的，而且我是有这种眼皮的褶，所以双眼皮儿什么之类的，就是基本上一到下午，这个眼影就晕得差不多了，出油什么的，有时候还氧化，所以持久力在我这里呢，其实是没有特别强硬的一个衡量的标准，因为我的眼睛的结构就是这样子。但是这一盘的持久力还是不错的，就是到早上化妆，到了下午的6、7点钟，那个时候再照镜子啊，看那些亮片的颜色竟然还都在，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可以证明它的持妆力算是不错的。好，那它是新出的这一盘Bronze Palette 给大家刷色总结，还有跟其他盘子的对比，就讲到这里，希望对姑娘们有借鉴的作用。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下面给我留言。如果有什么其他的想法或者你自己的对比的看法呢，也欢迎告诉我。喜欢这支视频的话，欢迎点赞、留言、加关注。另外，欢迎姑娘们去看一下我的 Instagram。就这样啦，我们下次见，拜。